时间过得真快，一转眼吉哲已经离开我们两年了。2019年12月5号，前北京首钢男篮队员焦健在个人微博发布了吉哲因病去世的噩耗，我们一时间很难接受一个刚刚33岁，上赛季还在赛场上拼搏的首钢队长就这样与世长辞。这个爱笑的大男孩1986年出生于沈阳，最初是辽宁青年队的一员，曾代表东北大学征战大超联赛，率队夺得了第二届大超联赛冠军。2006年，吉哲代表中国参加耐克世界篮球峰会，是那年唯一一位入选的亚洲球员。2007年，由于当初辽宁队人才济济，吉哲也被辽篮租借到北京队。作为空间型四号位，吉哲投篮和移动都是他的优势，在防守和篮板拼抢上更是十分强硬。在北京队效力的11个赛季，他总共出战434场比赛，得到3182分、2050个篮板、346次助攻、372个抢断和199个盖帽，这些都是这个全能战士留给 CBA 的记录。这11年来，他有着陪球队3夺冠军的辉煌，也有着冲麦迪摇手指被球迷网暴的低谷。球场上的吉哲是拼命三郎，抢篮板最深烟世足的是吉哲，脏活累活争着干的是吉哲，赌枪眼遭对方进攻犯规的是吉哲，球员冲突第一个冲上去的也是吉哲，被教练骂的最多的还是吉哲。他人缘在 CBA 是出了名的好，作为球队的粘合剂，小川、苏西、方硕等人都视他为老大哥。在吉哲去世的时候，杨明指导还曾发微博表示，未来你的父母在沈阳我管了，安息。这几年看北京队的比赛，时常还会想起曾经吉哲进球后 GGG 欢快的音乐，想起那个看似瘦弱但作风硬朗的51号守护着首钢禁区。时间可以冲淡一切，但却不能磨灭。仅以此篇纪念一下我们的青春，51号吉哲。